哎，我发现他姐生活条件挺好的啊，应该是去国外旅游吧，买什么 GUCCI 的包包、奢侈品呐。他姐的生活条件这么好，反观这个胖猫的生活条件这么差啊，甚至什么连被子都没有。今天我自己发现的啊，目前我看简中互联网上还没有人讨论这个事儿。什么事儿呢？胖猫他姐的这个微博啊，这个发出来了，当然不是说被人扒出来了，不是啊，他自己主动认证的。因为他姐说他这个微博之前好像是忘了密码，后来经过这个相关工作人员的这个帮助找回了。那么我去看了一下他姐的这个微博，往前翻了好几年，当然没有多少啊，他姐发微博没有发多少，翻了这个2015年的时候，哎，我发现他姐生活条件挺好的啊，可以这么说吧，就是说不仅是挺好，而是相当好，包括甚至应该是去国外旅游吧，这个去买什么 GUCCI 的包包，2015年的时候啊，包括还有就是反正就各地旅游啊，然后呢还有一些就是类似于奢侈品呐、类似于这种照片吧，之前微博发的嘛，几年前。当然我不仇富啊，我不仇富，所以说就是胖猫这个事儿啊，大家啊让子弹飞一会儿，不要群情激愤的。就这里面，我认为还有事儿。简中互联网上发生过这么多不同的事儿，怎么还没长记性嘛？对吧？一开始都群情激愤的，后面要反转了，让子弹飞一会儿。就说我就觉得这个事儿不太正常，为什么呢？因为她是这个女孩是她亲姐，她姐的生活条件这么好，反观这个胖猫的生活条件这么差啊，那都差的就没有办法更差了，是不是？就只能靠这个打游戏接单来谋生，甚至住的地方。甚至什么连被子都没有，还是怎么着？就说这个反差太大了，能明白这个意思吗？就是这个事儿，我的第一反应，包括我的第一反应也是为什么呢？我看到他姐这个，当然他姐我就是说面容姣好，那手上包括就是我观察女性啊，我看这个我就经常观察女性这个手指甲，为什么呢？但我尊重女性啊，我只说观察，这个有些女性这个手指甲就特别长，包括那种假的指甲。我看胖猫他姐的这个直播，我就看了一眼。我就观察到他这个手了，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手指甲上有这个假的这个指甲特别长啊，那么你就没有办法干家务，没有办法洗碗、拖地，对吧？你这个是就基本就如果你指甲很长，你是没有办法干这些工作的，因为他会很碍事儿，你知道吧？所以说我看到他姐的这个直播的时候，我刚点开我就发现他姐这个手指甲就10个手指头上都是这种长指甲，我就觉得他姐的生活条件应该还不错啊。包括后面我看他姐的这个一些装扮呐什么的，我就觉得他姐生活条件挺好的，所以说我就觉得就是说他姐生活条件这么好，然后呢他弟的生活条件这么差，他的家庭是什么样的呢？他的父母在哪里呢？对吧？他姐就是说，就是我就还是那句话，这里面有事儿啊，这里面有事儿啊。另外啊，麦下有些网友啊，这个。可能确实不经常干家务，我跟你这么讲啊，你干家务啊，你如果指甲长啊，没有办法干家务，为什么？你连洗碗都没办法洗，因为指甲里面会有脏东西进去，会有油，各种脏东西，很恶心的。你手指甲长，你甚至没有办法洗抹布，因为它有可能会把你的手甲给脆了，因为长，所以说受力大，知道吗？就手指甲长是没有办法干家务的，因为你可能不经常干家务，我经常干的。你别看我这个人好像挺邋遢的，我对我的家里的要求就是，我不敢说一尘不染，要很整洁的。那我经常干家务，知道吧？所以说我一看他的这个指甲，我就知道他不经常干家务，或者甚至就没有办法干家务，知道吧？所以说我就能推断出来他的这个收入，包括生活条件很好，就跟他弟呀，这个胖猫啊，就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知道吧？所以说这个事儿还有事儿，我不敢说这个事儿是假的。目前啊，简中互联网上有些主播搁这分析说，压根就没这回事，纯炒作。那我不敢这么说，为什么呢？我觉得这个事儿，如果说真是假的，那好家伙，那得多少人进去踩缝纫机啊，对不对？就我，当然了，也有可能是啊，我不排除这种可能，但是我觉得不大可能。我觉得这个没有必要说冒着踩缝纫机的危险去搞这种事情，对不对？我还是比较偏相信就有这么一个事存在，但是呢，怎么解读？那么这里面就有其他的事了，还有其他的信息没有被披露啊。那么这是我的观点这就是我的观点另外呢，胖猫这个事儿这么久了，这大家甚至不知道胖猫长什么样，那我对吧？就是我网上我也看不到什么所谓的他这个认识他的人所以我觉得还有事儿，别着急下判断所以说我这个事儿，我说实话，我一开始我不知道这个事儿
很多总啊给我发微，包括后来这个事儿闹得太大了，什么一刷各种平台全是这种事儿，我就简单看了一下，我的第一反应，你看我当时发微博了吧？我第一反应就是别着急下判断，不要着急，先不要听一面之词，是吧？当然这是个悲剧啊，我很尊重胖猫，不要听一面之词，别急，你老急什么呢？是不是？让子弹飞一会儿，那子弹刚出那个枪管，你让它飞一会儿再做判断，是不是？你老那么急干什么？对不对？这都吃过多少次亏了？包括那个什么海南那个派什么引擎盖，是吧？包括之前的我就不一一举例了，事情太多了，谁也记不起来了，对不对？别急啊，别急。好，读一下 SC 啊，天天地地第三，天天总说如何看待我们的年龄焦虑？一步错，步步错，不存在一步错步步错的。作为一个普通人，你是不存在所谓的走错的，不存在的。为什么说不存在呢？你无非是去这个公司打工，或者去那个公司打工，打工的公司不一样而已，但工资基本上都差不多，三四千或者四五千，最多了五六千，那就是对于普通人而言，但我也是普通人啊，就不存在所谓的走错的。走错是对于不寻常人，对于大人物，这个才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包括创业者、商人。对吧？对于这种人才有这种所谓的选错赛道了，投错资了。对于普通人而言不存在，一点都不存在的。你这个公司倒闭了换一个，还是一个月四五千。这个公司再倒闭了，自己去市场上接活干，对吧？自己比如说这个给别人通下水道啊，给别人当个保姆啊，也是一个月四五千，知道吧？就不存在你走错路的，不存在的。你就这一条路你也没得选，知道吧？通透一点，看透一点啊。你说这个话还是对自己心存幻想。你只要说不心存幻想了，他就没有所谓的错了，因为你只有一条路。好，感谢各位看完本期片，更多内容请关注护城风，注意是简体的 ，UID 498697661。切片内容请关注我护城风，注意这个护是繁体的 ，UID 90473880。切片为我个人爱好，非护城风本人账号。谢谢大家。